玻璃顶是花卉重要的产区，不过今年因也受到无雨水气候的影响，花农在克服欠水问题时阵，却阁拄到防疫三级警戒，服用花上大的婚丧喜庆，也阁有毕业典礼全部停办，造成花价排斥，大量的花拢卖不出去，花农只好忍痛将花卉胖胖掉金毒。今年因为气候酷寒的关系，影响到花的生长。虽然花农克服欠水的问题，五月份开始，确实又搁拄到防疫三级警戒。就是干旱影响到最大的问题，就是让花成长很不良啊，然后收成就变得不好。啊，刚好水又来的时候，刚好成长，看好在快速成长的时候，然后又遇到疫情，就这样子，然后使得花价会变得比较不好，这样子。玻璃顶的火候主要外销日本。今年因为疫情的关系，加上无够成本，唔那是外销的通路中断，连带国内市场嘛拢销未出去。庙会通，我们就初一十五最好价钱，庙会通通 cancel 掉，那你就没有办法了。所以你卖的太，在国内卖5块6块不够我们成本，干脆就不要出了，出划不来啊，对不对？现在纸箱又涨，运费也涨。我怎么出？出划不来，干脆就放弃了。花不是民生的必需用品，在防疫的期间冲击真大。看到满园的玫瑰花，卖出去嘛无够成本，花农只好忍痛来甲胖胖掉。这个这花我嘛唔知要安怎，已经这就是嘛是拢总爱甲伊加加迄条无吼，一定重新吼安尼。来甲管顾吼，啊看一后吼，会当看讲疫情若较好了吼，安尼看有法度加减嘛收入无安尼。今年的气候酷旱，加上疫情的冲击，玻璃顶长廖志祥特别真拢关心。伫咧酷旱的时阵吼，看到迄敢若生长营养不良同款未结花，啊伫咧会结花的时阵，煞未无人爱吼，血本无归吼，啊会当请咱的这个农委会农粮署会当吼来启动。那呢，这个旱灾的这个专案补助啊呢？为了弥补花农的损失，廖镇长将协助争取农委会纳入天然灾害救助的办法。记者黄龙坤采访报道。